想办法一定要做，不知道后来会怎么样不知道。好，所以你们学校是国语文的领招，还是有专属的一堂阅读课？不是，是我个人希望有。那全校的共识在哪里？现在我还没有跟我们国文老师谈过，但是应该可以说服。如果他们的观念够新的话，应该是。这部分我倒很好奇，想要听听秀耿老师，复兴国中这个区块上面的做法，是不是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各位好，复兴国中的报告分享是说，应该是说，我想先从第3点推动全校共读来谈哈。我们全校共读，其实我们有共读的时间的规划，那也有活动类型的规划。那譬如说刚刚所谈的早修的时间的共读，那活动的规划，其实我们有一些是议题的，譬如说，结合很多各处是应该办的计划，譬如说品德教育的计划、性平，那我们有就是一个学期当中有一个早自修是全校共读品德教育的东西，或者是性平的东西，那是一种活动的形态。那除此之外，说到我们的提高阅读课程的这个排定时数呢，我们学校是1、2、3年级通通都有弹性课程阅读课，好，那这样子的争取比较容易成功，是因为我们学校的阅读推动小组的运作已经很多年。我们从92年开始阅读推动小组，那94年真的规模是很组织开始很完善，运作到现在呢，是因为这个原因。那这个阅读推动小组，他每年都会想说我们要做什么重点。好，那94年我们开始是争取到弹性课程阅读课的原因，是因为这个阅读推动小组，他已经把整个7、8、9、3个年级我们的弹性课程阅读课程该怎么上，那些教材都做好了，连教材的参考答案也都做好，是因为这些原因，所以我们在课发会就很容易争取到这样的一节。但是争取到一节之后，我们也担心老师没有真的去上。像刚西港国中陈主任他所谈的，其实是我们担心，就是国文老师又是阅读老师的话，他很容易把阅读课当国文课来上。所以我们是每一次定期考的第3次定期考，我们是全校一起考，阅读课程的评量是定期考一起考。阅读有考试？对，我们有考试。每次都有定期考，只是第3次是全校共同考，而且题目谁出？有命题老师，好。阅读小组里面有命题老师？不是，是我们的教务处里面就有排的命题老师，那是固定的。而且那样子的考试，我们是很正式把它命名为语文竞试，所以它是有全校每一个学生的个别排名。那个个别排名是为了配合我们的阅读小学士里面的奖励制度，只要在全校排名前100名，就有拿到阅读小学士图书礼券200块。这个是配合都有配套措施的。对，就是说我们整个配套措施是完整的，而且教务处呢又担心说，老师们只是为了考试然后去上阅读还是不够，所以我们还是要看到学生的成果。所以我们的教务处那边的作业抽查，除了国文课要抽查习作，写作课要抽查作文。好，我们的作文是6篇嘛，那习作是定期抽查。那阅读课我们要抽查4篇的阅读课程，它里面学生的作业，所以我会觉得说，在这边的阅读课程，是因为有了这样的一个配套措施都做得完善了，所以说它就比较容易长长久久下去。那另外再提到说，如果今天我们这样的一个阅读辅导团，能够给各校这方面如何提高课程的时数的建议的话，除了刚刚我所提的配套措施完整之外，我还想提一个建议，就是说我们能不能从社团先着手？因为12年国教之后，其实国中可以去做的是社团这方面的开发。如果说社团做得很不错，那样的课程以后就可以变成是全校的教材啦。所以说就不用额外再拉一些人来做全校的阅读课程的计划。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先从社团那边来着手，让社团老师去规划这样的一个阅读课程的那些教材素材之外呢，以后是不是就可以慢慢的修改成是全校的阅读课程的这边的教材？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这也是一个想法哈，一步一脚印。复兴国中已经走得很长远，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他那个器，就是他已经有那样一组人在那里了。好，那各校
因应的一个人力不同、状况不同，这些声音都可以作为我们的参考。那这个提高阅读排定时数，刚才我们的主任也特别提到哈，是谁在教？那一堂阅读课是谁教？到这个落实度到哪里？可能都是那个学校推动的一个成功与否的一个状态。因为以我所知道，现在国中也很多人就是外聘老师去上阅读课，好，他们是用国文老师然后换班，易子而教，易子而教。那也有一些学校是请外面的，像廖本坤老师，他会去带某个国中的阅读课文本，他比较容易了解。好，那我们这边还有想法。校长好，我是彰化国中哈。那个我现在学校里面有一个阅读工作坊，里面我们学校的国文老师13个，那这个工作坊里面国文老师只有4、5个，那其他的有社会科的，有自然科的一起进来。那我现在的想法就是，这些人已经是我的种子了。那我下个学期想要这么，就是说，我会征询这些人，就是他任教的班级，如果因为国中按科目来排完都会有1、2节的零头，那个零头就可以，这个老师有意愿就可以把这个阅读课排给他。他可能是自然老师，那他可以从事科普的阅读；他可能是艺文的老师，那他可以从事艺术类的这个阅读这样子。那当然，国文老师他们可能涉猎比较广，可能东西会比较多一点。那这个可能就是又不一样的一个方式。那其实在我学校里面91年开始，那时候9年一贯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是有排阅读写作课在弹性课程里面，但是所有的老师都拿来上课，都拿来上课，就是上课本里面的东西。那我自己在97年接那个97学年度接教主任的时候，我曾经在国文领域就是提说，因为我们有几所学校都是在联合命题，那联合命题一定是想说要把这个课本每一课都要把它上了。我曾经提议就是说，不要再参加联合命题，我们自己命题就可以。那我们就把每一次段考里面的文本的内容分为精读跟那个阅读就好了。那么我们考的时候就考精读的这些东西，那剩下留下来的时间就来做广泛的阅读，而且那个量也好，或者是类别也好，可以很广泛性的但是那一次我满头包围来了，因为有几位资深老师在我就被骂得狗血淋头，就是说人家配的那几课，你就是要把那几课上完，不然学生怎么考试啊？对，那其实我也跟他讲说，可是我看机车的题目好像那一课没有上也没有差。对，但是有几个老师还是拖不过来，所以我们当时候就没有这样去处理。但是，过了2、3年，我们现在是整个抽掉了。那整个抽掉，但是有一些老师他还是现在目前还是按照原来的方式，把国文课本里面的那个文章碎尸万段，一直这样在教。对，所以其实我们企图要去扭转这个形式。那所以接下来可能我们会以这大概11个我们的那个中职老师当那个种子要把它散发出去，那这样可能会那个全校的老师会比较有压力一点那不然你把那个课排进去之后，这个可能会有一点难度，就是说，如果这一个年段没有通通都排这个课的话因为我们在写课程计划里的时候，这个年段开的课事实上是应该是要一样的这样那个课程计划才有办法那个送出去审定。那如果这一个班有开阅读课，那个班没有开阅读课，那势必可能又要开另外的课程，这个可能是一个技术性的一个安排我做以上的分享。好，谢谢这是善化国中。所以我们这边看完之后，你会发现阅读在学校里面行政的部分，它是很重要的一个位阶啦我们把它规划好，让下面有心推动的老师或者被动的老师他就跟着走，有心的老师他会得到一个很有力的支持。好，那这样推动起来真的是会比较快的好，那我们往下第5，引进社会资源。社会资源这4个字够大吧？很大嘛所以它没有被标示出来，但是我若做好对，我做对，我这一定写，我给一个指标嘛引进社会资源4个拢是聪明的各位我不用多说招募阅读志工，我刚走完全市的那个那个志工培训那个访视，阅读志工很多。早上故事妈妈那算不算？故事妈妈就算了。那阅读志工真正要进入到去
协助老师或者协助学生做文本阅读的，比较难一点点的。但是晨读那个故事妈妈那个都算是阅读志工，那还有一些学校有一些志工，可能就是跟学校的老师他本来就很熟了，他们晚上就一起组读书会。那从外面进来的这些妈妈们，你要把它定位在志工也可以啊。但是这个志工当然会很希望它是 focus 在学生身上的。这些志工协助了孩子的什么样一个阅读的一个工作，那这个其实真的不难，对大学校来讲真的不难。那当然偏乡学校要去找阅读志工，你找一个交通导护志工都很难了，你还要去找阅读志工更难。所以这个，因为我在很偏远的学校待过，我很清楚。你刚刚叫一个来这导护志工，难度都很高。你说叫他去站在台上讲故事给小朋友听，员工好像我唔干，所以这个难度就很高。这绝对是因应各校什么大小啦，或者都会区啦，各种不同的一个状态。那有没有人要分享招募志工的一个好方法？来这边。我这个不是要分享，而是我想提的一个思考，就是说，我们今天是一个阅读辅导团，那我会想的是国中的部分。国小在阅读的部分呢，有非常好的故事妈妈，但是在国中，我在思考是说，我想请教各位是帮我们思考说，那国中部分这个部分应该要怎么带出来？国中其实蛮缺的是这一块。好问题哈，国中的阅读志工怎么去找？但是以我所知道的国中有学校已经有把志工设一个伴读组，伴读类似像晨光故事妈妈一样，但是晨光妈妈在国中上，以国小来讲，什么时候会出现？就是老师去开早会的时候，我们没有人，那这些晨光故事妈妈就来说故事给孩子听。就以国中来讲，他就把它定位叫做伴读，他可能这些志工没有能力带着文本，以文本的方式来引导全班。那国3、国2，他们总是有一定的程度嘛可能这个志工他没有能力用各种阅读策略来引导这些孩子怎么去读这篇文章这一本书，但是它的功能就是我伴读。老师不在，那你们在读，我陪着你们。我知道的国中有人做这样子的一个定位，就是说，我们找志工妈妈进来，然后做伴读陪伴这件事情。那至于阅读的内涵部分，很多志工妈妈就觉得说，我的能力有限，我不见得能够完全的进入到文本的导读，但是我就是一个伴读功能，所以他的志工组里面，什么交通绿美化什么，还有一个伴读组，就我做陪伴的工作。今天一样，小朋友有那个阅读的画面，那有一个志工在那里协助。可能就是说维护秩序也好，然后引导那个情绪，引导那个气氛也好，他做到伴读的工作。来，大家看看，以你们的经验，还有没有更好的来？国中的志工。西港国中比较多那个我现在讲的不是我在公立学校的状况，我以前在私立学校的时候我曾经有过引进家长进来。早上的时候呢，请家长来介绍自己的行业等等这些的。那我大概一个月排个2次左右，请2位家长，他有可能的职业别，他可能是个医生，或者他可能是一个水泥工等等这些的。那这都要先跟家长讲。那如果这种情形的话，我的建议就是说，是不是可以先请导师先去询问家长。我们就把它列进我们的一个志工计划里面。我们不需要培训，就可能就是说由各班导师去邀请家长进到学校来，就类似那个辅导师的生涯规划一样。那他也是请家长，他也是请那些人进来嘛。像我们学校可能就请家长会长，那家长会长他本身有一个特殊，但是我们就不要以全校性的，而是以班级性的这样子。我想这个应该是可以，而且家长
也这个